北京10号线是北京最拥堵的一条线路，行驶路线环北京市中心一圈，因此它与众多线路都有交叉，也成为了北京地铁线路中载客量最大的线路。拍视频时间是早高峰7点40左右。平常这里至少要等3次才能排队上车，如今好了很多，几乎可以直接上车。很喜欢听地铁加速的声音，感觉要起飞。快到出站口了，越来越多的人汇聚在了这里。打工还是要打的，不然没有钱吃饭。只有这样子才能维持的了生活。其实我也不想打工，哈哈。